对你快点爆爆料，他爆半天了。我现在还想追讨，哎，我给你拿那相机，现在还用着呢。用着呢。就是、哦，来讲讲这故事。没有没有，因为我们关系好嘛。完了以后，他有一次去出访这个日本，完了以后那时候我们也都忙，没有太多时间。后来当时是剧组的一个摄影师，他教我怎么去学摄影，怎么可以入门。他说你买个某某某的相机，入门级的就可以了。当时我觉得那个机器是日本机器嘛。哎，真巧他去日本了。我说你去的时候你方便帮我带一个相机好不好？什么相机啊？你写给我吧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写给他了。完了以后行，我说你去买吧，买完了以后回来我把钱给你。然后也不提，人也不提，就是这样的。回来以后什么不提？我当时也不是很富裕，因为出国嘛，心想别丢了哈，细软都放家了。然后我又不是一个摄影的这个爱好者，就拿着人这张小纸条就去了。这么贵吗？有没有便宜点的？跟那型号差不多了。对，就是一看这个粮仓不足啊，顿时就变成乞丐了。哎呦，借我点钱。哦，你就把所有钱都帮他买了相机了。对呀，然后从日本回来，人说你买没买点好玩的？我说什么都没买，买了一个送人的。哦，然后他给钱了吗？对，人家黑不提白不提，这事就算了。这你看，这就但是还好，比较让我知足的就是你现在还在用着，我没白买。其实也不知道放哪儿去了。一个好大的呀！等会儿，那你给钱了吗？还真忘了。他主要晶晶今天来啊，是为了要钱。我说晶姐说，这我得去，因为还有一笔款没收回来呢。主要今天来是收款。你刚才一直不敢猜我是不是怕我？不是，那你为啥没给人钱呢？那你为啥没给钱呢？给了，人不要，当时他跟我客气的，在金融街喝咖啡，就是他等我钱给你，算了，好的。对，你这节奏有点过分。他关键没带钱，带卡了。我给你，到时候给呀！我想，我在你伸出来的手，我也拿不回去啥，我回来吧。哦，空手去。我一直以为我们班最实在的人是李姐，我今天知道了，最实在的是张晶晶。对。对，他一定是说。那你后来还要吗？后来就真不要了，心想确实是发小同学都是这种哈。再要就可能再后来李姐是真给了的，是她是真不要了。对，因为张晶晶后来人家火了之后吧，说句老实话，这就是说吃亏是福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你要给了钱，当时还火不成那样。你没在意刚才里面的措辞。他上学的时候，你说他拍一部戏都是巨款，所以他当时全交给学校了，他特别不平衡嘛。你看他是女财主，当时可有钱了，真给了，他真没要。当时我真的想把那个监控录像调出来，那时候没有卡也没有微信转，现金现当当的，对，私下里面也特别亲，他每次出席什么活动啊什么的，都让我姐姐去帮他专门去帮他去化妆啊，或者去造型啊，怎么样？不远千里，然后就专门去。你姐姐是做这个的吗？化妆师。你化妆是不是跟你姐学的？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哦，不是，我现在觉得你跟王维念老师你俩挺合适的，就不是你俩一块吃饭什么的，在当哥们儿特别合适。王老师这么多年，你知道吗？他每次都是请我吃饭，然后一到。原来呢是没带钱包这种事儿很多，后来呢，现在他也带手机了，然后也吃完饭了，一拿，哎呀，怎么就这一秒钟就停电了，没电了。